在400克大米，清水浸泡4个小时。浸泡好的大米给它放入榨汁杯中，然后加入350毫升的清水，然后把米浆倒入不粘锅里面，开中火慢熬，边熬边搅拌。煮至大米结成块以后，就可以关火了。酿制不烫手的程度，给它揉均匀，然后直接给它切成长条，切成大小一致的小面积，然后再把它搓成比手指要粗一点的长条就可以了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全部都给它搓成长条，搓好以后给它摆放在蒸笼屉上面，然后表面再给它刷一层薄薄的油。热水上锅蒸，大约蒸10分钟。出锅以后，给它晾至常温。晾至常温之后，然后给它切成小块，然后装入碗中。我们简单给它拌一拌，放点蒜末、黄瓜丝、港香香醋、适量的盐，加点生抽，加一勺辣椒油。然后给它拌均匀就可以了，最后再放点香菜，再倒点花生碎，拌均匀以后就可以吃了。这个柔软 Q 弹真的是比凉皮还要好吃，而且做法也特别的简单，超级的开胃，喜欢的话也赶紧试试吧。